评判老师，各位参赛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编号第2号。今天我所要朗读的篇目是第2篇《森林里的蘑菇》。森林里的蘑菇。旷野上有一处很大的森林，森林的枝叶非常茂密，巨大的树干和浓密的绿叶遮蔽了天日，又粗又壮的老树根互相盘绕，互相纠结。这片森林已有几千年历史了。森林里住着一些蘑菇，蘑菇是一种娇小的茎状植物，每天都靠着腐败的树根和枯萎的落叶供给营养。它们住在潮湿的地下，因此它们很不自在。它们每天都仰望着高大的树干和树干上的叶子，它们看见那些叶子沐浴在阳光里，享受风和雨露。它们想，那样的生活太惬意了，既有新鲜的食物，又站得高，看得远，不像它们老是躲在阴暗潮湿的角落里，生活太单调了。于是，有一个蘑菇说：“我也要长高长大，跟他们一样。”不行啊！另一个蘑菇说：“我们没有他们的抵抗力，太阳会把我们烧焦，雨会把我们淋死，风会把我们的腰给吹断，我们无法过他们的生活。”但是你不羡慕他们的生活吗？小蘑菇说。于是小蘑菇努力地吸取营养，它一天天地向上长，向高高的树上长去。它没有听老树的忠告，也没有听其他蘑菇的忠告。我的朗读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